谁？在干啥你们？我操！啊！大爷无动于衷啊！人无动于衷，狗都情有独钟啊！你看咋样？咋样？哎呀天呐！走了，留着俩狗原地蒙圈，迷茫吗？啊，吓人不，老铁们？啊？哎呦我天！朋友们，这俩狗咋不长记性呢？我都怀疑。啊？这俩狗咋不长记性啊？我的娘嘞！直接弹出来了就。谁笑了？打吧，哈哈哈来。你说这俩狗咋真不长记性？我的亲娘！这狗就他妈今天得抑郁。一出来也看。我这个乖乖，今天的狗都如此淡定啊，朋友们。看到没？看到没？啊！我勒个嗨哟！不行啊，我得整出来动静啊，朋友们啊，你看没？都，看到没？你这个小猫正挠着呢。这黑狗来了。叫了，啊！你死心了吧？啊！这狗挺淡定。我操！1、2、3， 3秒到达战场。小黑来了，你们惦记的小黑来了。哎呦我去了！停！哎呦我操！哎呦我操！
来了来了，不敢过来了，不敢过来了，停。看到狗了，不是看到狗王了。他3个过来，你告我一下。那个小黑咋的？死心了。小黑他妈跑远了，一个成年带着2个未成年。谢谢，重新开始送。小猫吓死了，小猫吓死了。50万到了，你们朋友们又开始了，朋友们，你看，哎呦，我娘这牙呲的像脚趾头盖子似的，我的乖，我的，跑了，跑了，你现在小狗叫，给它叫出来。不敢过来了，朋友们，不敢过来了。你学个鸡叫。哎，我怎么感觉你们在玩心眼呢？他不过来，你不出去。猪叫。你还真得整点动静出来。我操我操，他干坏事呢！干坏事呢，这俩狗。停。走了走了。来了又来了，这狗又来了。我娘这孩子拿棍儿出来了，他找狗，这孩子要找狗，我的娘嘞！这小黄也跟着找，你说这一天。小孩懵了，狗也懵了，人和狗一起找狗。朋友们，招猫逗狗的一天开始了。他看到你了，我没看到，没看到。过来了，他过来了。在这儿呢。Hello。吓跑了，吓跑了，吓跑了。有人回来，回来！我长得有这么磕碜吗？